弑父杀子，引火自焚。你在胡说什么？没有听清。石婉美眸微眯，看向身后的郑浩，让江老爷子亲眼看看吧。是夫人。郑浩当即会意上前，将电脑连接到众人面前的投影仪上。投影仪里的画面在众人呈现，从江夫人将众人遣散到院外，到江荣胜父子饮茶中毒倒地不起，江夫人泼洒汽油点燃房子。很快，所有的一切都被吞噬在火海之中，赫然是几个小时内江家内外所发生的一切。不！江老爷子气得牙眦欲裂。毒妇，你这个该死的毒妇，竟然敢断了我们江家嫡系的继承！我早该杀了他的，早该杀了他的。其实这也不能完全怪江夫人，毕竟是江荣胜先出手杀了江青桐，他做这一切也不过是为了自己的女儿报仇罢了。什么？荣胜还杀了青桐？江老爷子再受打击，整个人瞠目结舌，愣在原地。投影仪上的画面却是已经直接切换到江荣胜把江青桐绑到码头仓库放火烧死的视频。江老爷子此时已经说不出话来，胸膛剧烈的起伏，连带着呼吸都无比沉重艰难。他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江家嫡系，现在不仅行动失败了，连整个江家嫡系的血脉都覆灭了，还都是死在自相残杀中，这让他怎么甘心呢？老天要亡他江家呀！